粉丝想看我画这个网感小猫妆，这个妆画出来应该很好看哦，否则不否认大家请点炮。嗨雨散粉，嗨眉毛刷成浅色，往下画硬色，修出山根后，眼影先用一个浅棕色晕开，画出卧蚕，加深，画出眼线，不用很长，深棕色，画一个下至，这边画上几根下睫毛，眼头提亮，睫毛顺着眼睛这个位置给它拉出去一条线，腮红画在眼睛的旁边，可爱一点，简单修一下鼻子，高光阴影色画在嘴巴上面，找一个土色的口红涂在中间，晕开就好啦。哇，最后戴一个隐形，准备了一对白色的耳环，还有黑色的衣服，让我们开始吧。